想听什么？你唱过的，这次你要唱给我一个人听。偶尔自说自话，不知道未来会是怎样，总有一些困惑，常问自己快乐吗？对无心的人来说，永远都找不到半可以解开难题的正确答案。沈清源，无心大海活着，在胸膛穿梭，来人会飙了啊，兵荒马乱也没忘互相牵挂。总有人为你点亮黑夜，翻遍那些旧时光，熟悉又朦胧，一起淋过的大雨，曾拥抱在黑夜里，都在心底。试图寻找热爱的痕迹，行囊里装着不可说的勇气。我把初心会忘记，看你哭红的双眼，度日如年。对无心的人来说，波澜不惊，幻想着伸手就可以解除答案。初心还活着，在胸膛穿梭，兵荒马乱也没忘互相牵挂。总有人为你点亮一线黑夜啊，天，你先。你哭一下。送你有点迷失了，要如何重新回到你的身边。这个姿势是不是太糟糕了？干嘛？够不着。大庭广众之下，你别乱来啊！以前怎么没发现这人这么老奸巨猾？明明是占人便宜，还非装成助人为乐。这样不就卷着了？我看你每天都把它带在身上，对你有什么意义吗？他们说我被送到医院的时候，手里就一直攥着这个表，但是我也不知道它是从哪儿来的。那天，他果然带着这个怀表。你要是喜欢的话，我可以送给你。不了，我要它也没什么用。
那我修好了再送给你。你说过射击之前看他会静心，他是你的吉祥物吧？现在你就是我的吉祥物呀，而且我还有这个。紧接着沈清源回归冬训，投入到了紧锣密鼓的家训里，他比从前加倍刻苦，对自己的要求也更高了。不求速度，都要坚持，别觉得跑两圈就把训练废了，把心肺练好，在比赛上你们才知道好处有多少。沈清源加油，大家加油。一会儿我回去想吃那个最好吃的肉。队长。